2021年6月19日，人际互动原理、做事法则以及法传的答疑和角色转换原理。如果你不问我问题，我就不知道你有什么问题；如果你不说你的情况，我就不知道你什么情况。这是我现在总结出来的人际互动原理。很多禅修、心疗、人生、世界问题，我都有答案，但我需要一篇一篇的写出来，而不可能一天写100万字。反正今生要写上千万甚至几千万字的文章去解释各种问题，但需要慢慢累积。由于需要解答的问题太多，我也没有什么过滤机制，就是想起哪个就写哪个，没想起来的就回头再说。而如果你问了我某个问题，我就会优先去写这个问题，解答这个问题。今天有同学问到法传问题，我就觉得确实没讲过，所以需要写篇文章讲讲。这就是人际互动原理的真实运用。如果你不问我问题，我就不知道你有什么问题；如果你不说你的情况，我就不知道你什么情况。孔子曰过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智也。根据人际互动原理，孔子曰的这句话需要更新迭代，应该添加一句：不知问知之，知之告不知，是传道授业解惑也。用人话解释，就是你有问题，你就要问，知道答案的人告诉了你，就是传播了道理，教授了技能，解答了疑问。传道授业解惑来自于唐代韩愈的《师说》一文，原本说的是老师的职责，但运用到人际互动原理上，则不仅仅指师生关系，因为你的好友、哥们儿、闺蜜、家人、长辈、孩子、领导、下属，甚至大街上的陌生人，谁都可以跟你产生人际互动，谁都有可能在某事上帮助你、指导你、启发你、点醒你。人世间的很多情况都适用这个人际互动原理，不管是单位的同事关系，还是生活中的朋友关系、恋爱关系、家庭关系、同学关系、父母与子女的关系，只要是人际关系，都是用人际互动原理。因为谁也不是你肚里的虫虫，谁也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有问题就问，有事情就说，有不明白就寻求解答，而不是藏猫猫、绕圈圈、七扭八拐。什么我以为你知道，我猜你明白，我不好意思说，这你还不懂。这些话其实都是不利于真正解决问题的，都是事后才说的，也因为当事者的某一方有问题，却没有提前发问导致的。再者，某些女生跟男生谈恋爱、搞对象时，总希望男人知道自己所想，本来昨天还好好的，今天就把男生拉黑了，弄得男生云里雾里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女生明明自己有想法，就死活不说，死活让男生去猜。现代社会各方面都压力山大，谁有功夫天天跟你猜谜语、藏猫猫啊？甜蜜的爱情就是天天猜谜语、死亡3亿脑细胞换来的吗？宝师文集以前的文章中写过，因为真正放下的人就已经放下了我执，根本没有顽固的我执存在，所以不会纠结我在你那里失去了价值。相反，真正放下的人认为有没有你都行，甚至认为没有你也挺好的。这就是深层悟道并切实做到真正放下的人与普通人的区别。因为深层悟道并真正放下的人非常明白，这世界上能够释放或接收爱的人太多太多了，从来就不缺任何一个人。这世界上的任何一个人都不是不可替代的，这世界上的任何一个人都是可替代的，这世界上的任何一个人都是可以消失、可以没有、可以死亡、可以永远不存在的。这对人类、对地球、对宇宙都木有任何影响。地球1分钟都不会少转，银河系1秒钟都不会停止，太阳1丝光线都不会少发。参见原文，与爱你的人或你爱的人在一起，世界就会美好。摆脱抑郁的2大关键：缺爱、失去价值感。所以，认为自己凭借美貌、凭借身材、凭借帅气、凭借魅力、凭借本事、凭借财富、凭借抖机灵、凭借某些特长，故意刁难对方，故意折腾人，故意显示自己的行为，都是没有意识到，就算自己死了，别人一样过得挺好这个道理。其实社会上大家都很反感这样的人，所以给他们起了一个外号，
一致认为这种人叫装逼犯。所以，不管在单位里，还是在社会上，或者在恋爱中，或者是普通人际关系，希望大家谁也别做装逼犯。有话就说，有事就做，有问题就解决，有屁就找个没人的地方去放。世界很简单，不要搞那么复杂，不要让自己累积疑问，累积痛苦，专心致志解决眼前的一件事。别的事等这件事弄完再说，别同时做好几件事，因为根本做不好，根本做不了，根本做不完，根本做不到。这段就是人间和法界通用的做事法则。解释一下有关法传的问题。前些天把一部分同学拉上了法传，但有些同学对法传不太明白。法传属于宝光天之中的一个救生系统，一个救援工具，一个交通载具，一个安全设施，也是一种特殊待遇，一个保障保险，一种优惠政策，一种 VIP 级别。不是任何人都可以上法传的，不是任何人都有资格上法传的，不是任何人都有福报上法传的，不是任何人都有能力上法传的。就像2012那个美国大片演的那样，世界崩溃的时候，法传就是挪亚方舟，在船上就是生，不在船上就是死。现在虽然世界不会崩溃，但人间的人海之中，法传的船票和2012电影中演的类似，是极其珍贵的。因为这世界上99.99999的人这辈子是没有机会上法传的。但与2012不一样的是，法传的船票不是单纯的金钱问题，法传一直在宝光天之中，偶尔也会到其他禅天，甚至人间异世界。你的灵体上了法传之后，你的灵体就受到了保护，等于上了一个不死的保险，上了一个不堕入下三道的保险。就算有意外你下堕，也会有菩萨救你，除非你死活自愿下堕，除非你死活自愿离开法传。由于多我并存，导致你的体内有根意识的你、潜意识的你、表意识的你、灵体的你、灵核的你，不同的多个套壳的你、天使的你、魔鬼的你等等，很多个你。在拉你上法传的时候，能拉到哪个你，拉的就是哪个你；能拉动哪个你，拉的就是哪个你。毕竟那都是你。而法传外，现实生活中，你的肉体里还有多个你，你依然在人间红尘里吃喝拉撒，一样没少。但某个你已经在法传上，这是确定无疑的。法传上的你和现实里的你是有沟通、有交流的。你的表意识虽然可能不知道他们之间交流了什么，但如果你的功力高一些，你就会知道他们交流了什么，甚至你全然感知到，全都看到，你自己真的在法传上。多我并存理论是宝师早就提出的。一个人的灵体是有很多套壳的，这些套壳基本都是你的前生。一个人的灵体也有灵核，这个灵核是对你今生影响最大的。无论从理论上还是从实践上，多我并存都是人间和法界的事实。如果你是一个成年男人，你在做你爹儿子的同时，你也是单位的经理，你也是你媳妇的老公，你更是你儿子的父亲，你还是宝师网的一个网友，你还有你的网名。如果你是一个成年女性，你当你老妈闺女的同时，你也是你闺女的老妈，你还是你老公的老婆，你还有你单位的职务，你更有你在闺蜜中的位置。你这个大活人，就是由多个不同的虚体构成的实体。这些虚体的我，通过多我并存原理，构成了你这块人肉实体的不同名称，且你处在不同职务、不同环境下，你必须做符合你称呼的事，所以你必须不停地转换角色。当妈的时候，就要做妈妈必须做的事儿；当闺女的时候，就必须做闺女该做的事；当领导的时候，就必须做领导该做的事；当下属的时候，就必须做下属该做的事；当儿子的时候，就做好一个儿子该做的事；当禅修者的时候，就做好一个禅修者该做的事；当学生的时候，就做好一个学生该做的事；当仙人菩萨的时候，就要做好一个仙人菩萨该做的事。这就是角色转换原理，但无论怎么转换，你这个肉身都还是你的肉身，因为你就是多我并存。这个世间的所有人都是多我并存，只不过大家都没有意识到罢了。很多问题的出现，
都是因为角色错位导致的。本来这会儿你应该当老婆，疼爱你老公，可你由于是小学老师，把教训学生那一套职业病一样，不知不觉的搬到了你老公身上，开始絮叨他，导致他烦你。本来你这会儿该当儿子，好好跟你老妈聊天，可你由于刚跟你儿子生了气，把对你儿子的态度不知不觉搬到了你老妈身上，弄得你跟他吵了起来，不欢而散。所以，正确的做好这一刻自己的角色，是你人生成功的必须。因为所有的角色错位都会带来麻烦，甚至导致你人生的失败、家庭的失败、事业的失败、生活的失败、禅修的失败。比如，明明是一个禅修的学生，非要当禅修老师的老师，非要说老师教的不对，这就是角色错位导致的。因为没有摆正自己的角色位置，导致了这种角色错位，而且不自知，还觉得自己对，于是导致推翻老师的理论和实践，而自己又没有能力创造和建立一套禅修全面解决方案，于是自己的禅修一天天的走向失败。这样的案例已经有多起。总结一下，如果你能很好的使用人际互动原理、做事法则、多我并存原理、角色转换原理，使之真实的运用到你的现实生活中，你的人生就会成功，否则就会失败。因为看不见世界本质的人，就是看不见真理的人；看不见真理的人，就是看不见世界本质的人；看见世界本质的人，就是看见真理的人；看见真理的人，就是看见世界本质的人。你如果连这么重要的理论都看不见、看不懂或者忽略，你就是睁眼瞎，你就是迷道者，你就继续晕头转向的过你这一辈子，没人帮得了你。